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艾特科技。这个视频讲了个百度网盘，可以直接跑满你的带宽，使用这个 ODE 的下载工具。朋友们可以看一下，有很多小伙伴显示失败或者是什么错误，很多小伙伴也是无法使用。这个教程目前依然可以使用。朋友们如果没安装的话，请看我这个教程。好了，我们打开这个 ODE 的下载工具。直接点击这个链接分析这里，然后朋友们这里点击设置，然后它这里有一个单独的密钥，填写完成以后，有时候它会无法使用，弹出右上角一个让您去购买，这里朋友们不要去购买，后期有更好的方法我会给朋友们分享。点击链接分析，然后我们找一个百度网盘的链接，比如说我们看到的是这个 1080P 的这个链接，然后点击分享，或者是别人分享给你的都是可以的。然后点击创建链接，提取验证码，直接贴过来，它会识别这个链接，然后我们点击开始处理。这里就是它是一个4G 多的文件，点击，然后点击打包，点击确定，同意，点击确定。好，这里显示这个代理账户异常，无法获取链接。意思就是我现在正在用这个代理软件，我把代理软件直接退出，然后我们把这个软件直接关闭，就是把这个软件后台全部退出，然后我们再次打开。记住不要开启代理，然后点击链接分析，然后我们再次获得这个链接。直接贴过来，点击开始处理，然后这里还是显示这个 1080P 的，点击开始打包，点击确定。好了，这个传输列表在这里就开始直接下载了，朋友们看一下，现在直接跑满了我的带宽，因为我这里宽带是100兆的宽带，它这个速度基本上跑满了我的带宽。就是你下载多大的文件都是可以的，但是它有时候会显示文件过大或者是文件过小，我们过段时间再试。那这里我取消一下，换一个文件给大家演示。然后我在这里找一个这个4G， 它是一个 7.2G 的，朋友们看一下 4K 的，点击，然后同样的是分享链接，点击创建，然后提取，打开我们的这个第3个链接，直接把它全部删除。然后直接贴过来，点击开始处理，然后下方就会显示了，勾选上这个链接，点击打包下载，看这里就显示文件过大，无法给予下载。它这个ODE 的软件开始限制了。前期视频给朋友们分享的时候没有限制，现在它开始限制了。我们过段时间再下载，它依然可以下载这个7G 多的文件。好，我们再换一个其他的链接，再给朋友们试一下。这个1G 多的 1.7G 的，好，这个 1.7G 的，我们直接获取链接，复制，然后直接贴过来。点击打包下载。好了，它左侧就现在正为我们下载了。朋友们，如果软件提示过大或者是什么密码错误，我们把软件退出，然后再次打开，多试几遍。这里基本上就是跑满我的带宽了。本期是一个简单的分享，最后给朋友们说一下，看这个密钥已失效，好多小伙伴都说密钥已失效，它依然是可以用的，但是有的时候高峰期的时候它会限制一下。如果密钥后期不可以用了，大家也不需要去购买，我有更好的方法，也会给朋友们分享教程。请您点赞订阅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